哥哥可能永远不会明白，杀戮能带给心理变态的人怎样的快乐。那种感觉像是坠入云端，连空气都变得甜美，像毒品一样让人疯狂成瘾。可是它也同样令我恐惧，我害怕自己失去控制。杀人带给我的快乐远不及痛苦，这就是我之所以不会变成那种人的原因。不是因为惧怕法律，只是因为我害怕哥哥再也不能打开门跟我说你回来了。可你还是给我注射了药物。那一针的剂量还不到用在我身上的1/10。可这是违法的，你知道吗？你怎么敢做这种混蛋事？我不知道，我没有学过法律，还学过狡辩了。所以哥哥昨晚梦见了什么？你想知道我害怕什么？我想知道哥哥梦里的我是什么样子。别转移话题。哼，滚去门口站着，在我还没想好怎么惩罚你之前，不许进屋。这真的只是一场梦吗？那种恐怖的感觉太真实了，仿佛每个环节都能照进现实。即便是醒过来，我也很难分清现实和幻觉的差别。而这些还不到他承受的1/10。难道这就是他眼里的世界？李默到底做错了什么？那时候他才15岁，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对待他？我又和他们有什么区别？在我的潜意识里，李默早已是个杀人凶手，我可是他最亲近的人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如果连我都不肯相信他，那要怎么活下去？在南聘厂房附近发现一个石坑，里面有10几具尸体，已经证实身份全部是帮派成员。凶手使用的是米国滩购51狙击步枪，这种枪在国内很少找到枪源，很快就可以排查出凶手。这件事先放一放，宋议员的调查你做得很好，彻底清除了他安插在警局的眼线，做好升职的准备吧。您知道的，我做这些不是为了升职，那根本不重要。宁财哲，你是我最信得过的下属，我走了之后，沈桑的工作还要靠你来辅佐。局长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放心，警局只是他的跳板，不会耽误你太长时间。不过还有一件重要的事。是李默？这是我走之前最后一个案子，交给你，我比较放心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也太奢侈了吧！组长，你带我到这里干什么？这里是我家，有4人医生，24小时陪护，4个佣人。真有钱！嘿嘿，组长，你跟我说这些是打算和我住在一起吗？这发展也太快了吧！不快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你可以在这里安心养伤。我没受伤呀。马上就有了。妈的，还敢还手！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组长突然袭击，我只是条件反射就打过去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流血了，没人敢打我！你这狗东西！真是混蛋！你给我闭嘴！组长，停止代表血，最好不要剧烈运动。拿我当垫脚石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可是少年组自由搏击冠军，不要白费力气了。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，知道吗？组长，知法犯法可不行，我得给你控制起来。裤带，借一下你的腰带。混蛋，你是疯了吗？放开我的裤子！到底为什么呀？到底为什么要打我？因为你卑鄙！你以为有背景就能指挥我吗？做梦！就算总统来了也要看我的脸色！你算什么狗东西？难道我爸爸来找你了？你爸爸是雷局长？你刚刚不是说总统？你他妈的在逗我！我爸爸就是沈聪。什么总统？你是总统的儿子？我看到的根本不是你的真实资料，以后别再跟着我，我这个小庙容不下大菩萨。为什么？我们不是相处得非常和谐？你哪个眼睛看出来的和谐？我们这么长时间一直在一起，同吃同住，组长会要求我做这做那，还总是娇羞地拍我的脑袋，生气了就跟我撒娇，还让我帮你洗澡。你脑子里装的是屎吧？我这是嫌弃，懂吗？懒得跟你废话，再也别出现在我面前。我不走，我死也要跟组长在一起。再不滚，我就毙了你。组长，求求你，别像那些人一样对我，我也不想成为总统的孩子。少他妈跟我凡尔赛！这一次宋康宇被捕，
对他们打击很大，对立党派急于拉拢财阀，恢复支持率。林先生能在这种时候给予我们资助，是在下莫大的荣幸。沈先生过谦了，能帮助您才是我的荣幸。祝我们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恕我冒昧，下周我夫人举办慈善晚宴，方便的话可以携女伴一起过来。看来沈聪还是不信任我们，始终在试探你。如果您在沈夫人的慈善晚宴露面，等于公开站在沈聪那一边。要不要找个理由拒绝邀请？不必了，我们只是商人，只站在胜利者的一边。去找几份和其他党派走得近的女明星资料给我。明白。和沈聪私下见面一直是保密的，他为什么会知道？你怎么找到这里来的？宝贝儿，你是真不把我当流氓啊？只要是我要的消息，有的是办法知道。五联会是宋议员那边的人，他出现在这里做什么？想要威胁我吗？有什么事吗？